醒，爱挖鼻孔的人或早或晚要承受4个后果，劝你手下留情。老孙今年50多岁，是个性格随和的大叔，可有一个坏习惯却总是改不掉，他喜欢挖鼻孔。老孙常说，鼻子里不舒服，不挖怎么受得了？可是最近他总觉得鼻子容易出血，有时打喷嚏、流鼻涕都停不下来，还开始频繁感冒。医生检查后告诉他，这是挖鼻孔的后果。老孙半信半疑，挖鼻孔还能有这么多问题？是不是得换个更好的方法来清理鼻腔呢？为什么挖鼻孔让人上瘾？挖鼻孔这个看似无伤大雅的小动作，几乎每个人都做过。无论是无聊时不自觉的抠一抠，还是感到鼻腔不适时的情不自禁，这种行为仿佛嵌入了人类的本能之中。人类的鼻腔是一个精密的结构，它的主要任务是过滤空气中的杂质，调节温度和湿度，保持呼吸道的畅通。然而，当鼻腔中堆积了分泌物时，鼻塞或不适感会立刻出现。通过简单的挖掘动作，鼻腔内的异物被清理出来，呼吸瞬间畅快无比。这种短暂的舒适感像是一种奖赏，大脑会记住这种刺激，并促使人们在下次感到不适时重复这一行为。不仅如此，鼻黏膜中的神经末梢非常敏感，轻微的挖掘动作会刺激这些神经，带来一种微妙的愉悦感。因此，挖鼻孔不仅仅是为了清理鼻腔，它还可能成为一种满足感的来源，类似于人们在无聊时咬指甲或摆弄头发的无意识行为。鼻腔是人体防御外界污染物的重要屏障，频繁的破坏这层屏障，后果不堪设想。那么，挖鼻孔为什么会让人陷入这种循环之中？心理层面的自我安慰。挖鼻孔不仅仅是为了清理，它也可能是情绪调节的一种方式。无聊、焦虑、紧张等负面情绪时常困扰着现代人，而挖鼻孔这种简单的重复性动作，恰好能在一定程度上缓解这些情绪。心理学家指出，这类行为与自我安抚有很大关系。手指在鼻腔中摸索的动作能够提供一种心理上的慰藉，这类似于婴儿时期的吮指行为，通过外界刺激达到内心的平静。频繁挖鼻孔的4大隐患。挖鼻孔的习惯就像是个潜伏的健康定时炸弹，随时可能引发令人意想不到的健康危机。当短暂的舒适感让人一次又一次的将手指伸进鼻孔时，其实已经为一连串的健康隐患打开了大门。别以为这不过是个无聊的小动作，它实际上在悄悄侵蚀着你的健康。隐患1：鼻出血。别看鼻腔里好像没什么复杂结构，实际上这里的毛细血管分布非常密集，薄如蝉翼的鼻黏膜一旦受伤，就很容易引发出血。尤其是天干物燥的季节，鼻黏膜更加容易干裂，稍微一碰就可能流血不止。那些常年手指不离鼻孔的人，鼻出血可能已经成了家常便饭。但这个问题远没有表面看起来那么简单。如果觉得鼻血没什么大不了，那可能要重新考虑了。鼻出血是鼻黏膜发出的一种求救信号，如果忽视这个信号，长期下来可能会导致慢性鼻炎、鼻黏膜萎缩等更加棘手的问题。更糟糕的是，过度挖鼻孔还会让鼻黏膜的自我修复能力变得越来越差，形成一种恶性循环，让鼻腔的健康状况每况愈下。隐患2：呼吸道感染。鼻毛虽然看起来不起眼，甚至常常被嫌弃，但实际上它是人体呼吸道的重要守门员。鼻毛在反复挖掘的过程中被弄得越来越稀疏，最终可能完全失去保护作用。一旦这道屏障失效，空气中的污染物、细菌和病毒将不再受到任何阻碍，轻松进入呼吸道。由此带来的健康问题可就不只是鼻腔的不适了，而可能是持续不断的感冒、咽喉炎、气管炎，甚至更严重的呼吸道感染。尤其是在流感季节或空气质量不佳的环境中，鼻腔失去保护功能后，呼吸系统的疾病风险就会大幅上升。小小的挖鼻孔行为，竟然能让一个看似强壮的人突然陷入连绵不绝的呼吸道疾病，这种代价可不小。隐患3：鼻腔防御力下降。频繁挖鼻孔不仅对呼吸道构成潜在威胁，还会让鼻腔的自我防护机制逐渐失效。手指长年累月的在鼻腔内作业，鼻毛的天然屏障被破坏殆尽，失去了对灰尘、细菌和外界刺激的阻挡作用。
不仅如此，鼻腔的脆弱黏膜也因为反复摩擦而变得更加敏感，经不起任何风吹草动。长此以往，鼻腔如同失去了坚守的城墙，抵御外界侵袭的能力急剧削弱，稍有不慎便会引发炎症和不适频繁发作。如果挖鼻孔的频率依然不减，鼻黏膜的损伤会不断加深，甚至可能出现鼻腔溃疡。更严重的情况下，这种溃疡还会引发长期的炎症，导致慢性疾病的发生。许多人或许不曾想到，一个看似简单的动作，竟然能够对鼻腔的防御系统造成如此严重的打击。隐患4：致命感染风险。或许大多数人并不知道，鼻腔不仅仅是呼吸的通道，它与面部和大脑有着密切的联系。鼻腔的血管与面部三角区和大脑的血管网络相通，这意味着如果鼻腔受到细菌感染，这些细菌可能通过血液传播，最终引发严重的颅内感染。这种情况并非只是理论上的危险，历史上却有因为鼻腔感染导致颅内感染的病例发生。虽然这些案例较为罕见，但一旦发生，感染可能会迅速蔓延，引发海绵窦血栓性静脉炎等严重的颅内并发症，甚至威胁生命。3、如何正确清理鼻腔？留置分泌物，冲洗才是王道。当鼻腔被留置的分泌物堵塞时，擤鼻子成了最常见的反应，但这种方法并非总是最安全的。实际上，面对留置的分泌物，最有效的方式是通过冲洗来温和的清理鼻腔。使用温水或者生理盐水冲洗鼻腔，既能快速清理掉分泌物，又不会损伤脆弱的鼻黏膜。有些人可能觉得这种方法太过麻烦，远不如简单的擤鼻子或者用手挖来的痛快。但长期来看，这才是对鼻腔最有益的方式。擤鼻子可能会造成更大的压力，使得鼻腔的结构变得更加脆弱，而手动挖鼻孔的方式则更加危险。所以，留置分泌物的最佳处理方式就是温和的冲洗，避免任何暴力的清理手段。硬块分泌物，软化是关键。相比留置分泌物，硬块分泌物往往更加令人困扰。这时，人们的第一反应往往是直接用手指挖出这些顽固的鼻屎，但这样做不仅极易损伤鼻黏膜，还可能带来感染的风险。处理硬块分泌物的正确方式是先进行软化。使用温水或生理盐水将鼻腔中的硬块软化，再通过轻轻擤鼻子或使用棉签来将其清除。软化硬块后，鼻腔内的压力会显著减少，清理也会变得更加容易且安全。而通过温和的处理手段，不仅能有效清除这些烦人的硬块，还可以避免反复损伤鼻腔。鼻炎患者养成定期洗鼻的好习惯。对于长期被鼻炎困扰的人来说，鼻腔内的分泌物往往更多、更顽固，清理起来也更加麻烦。鼻炎患者的鼻腔常常处于发炎状态，分泌物容易堆积，导致鼻腔不适。擤鼻子或挖鼻孔不仅无法从根本上解决问题，反而会加重炎症。定期洗鼻能防止鼻炎的进一步恶化，降低挖鼻孔的冲动。对于鼻炎患者来说，这是一种安全、有效的清理方式，比频繁的擤鼻子或者挖鼻孔更为科学和健康。4、如何戒掉挖鼻孔的习惯？习惯，尤其是坏习惯，就像一种无形的牵绊，一旦养成，总是难以摆脱。那么，如何才能让手指远离鼻孔，戒掉这个令人尴尬、危险的习惯？戒掉挖鼻孔的第一步就是意识到它的危害。只有充分认识到这些潜在风险，才能强化戒除这种习惯的动机。当人们开始意识到频繁挖鼻孔可能带来的后果时，戒除的动机会大大增强。而且，考虑到挖鼻孔并不能真正解决鼻腔不适的问题，反而有可能加剧问题，改变这个行为显然变得迫在眉睫。改变一个长期的习惯并不是件容易的事，尤其是当这个习惯已经根深蒂固时。这时候，寻求外部的帮助或支持可以大大增加成功的几率。家人、朋友的监督和鼓励能够为戒掉挖鼻孔提供强有力的支持。在日常生活中，他们可以及时提醒，帮助克服挖鼻孔的冲动。